每年超过60名马来西亚病患透过慈济医院国际医疗中心在台湾进行医疗咨询。透过慈济医院和慈济雪隆分会签署合作备忘录，马来西亚病患将可以更直接和快速向台湾医疗团队索取相关讯息。以后我们这些转介个案或者是志工自己的一些医疗咨询都很方便，可以借由这样的一个合作方案。如果我们这边的仁医会或者说我们的师兄师姐有一些困难的个案一时没办法得到适当的解决的话呢，可以透过我们这个咨询管道，那我们会请我们医院的这个专科医生来帮忙回答，或给予点意见。在这之前，马来西亚病患若要向慈济花莲医院了解病情，时间与繁琐程序是病患的考验。因为我患上是非常罕见的这个动静脉畸形，有这样的一个迁移室呢，我找到一个窗口，可以对这个花莲之间，就是除了马来西亚医生给我的一些建议我还可以有第二个医生来观察我这个病况。花莲慈济医院与雪隆分会一起守护健康，守护爱。合作备忘录是桥梁，这份协议缩短繁琐就医程序，提供病患及时治疗，守护生命也守护爱。戴新闻马来西亚综合报道。